在哪里？这里。小朋友专注盯着水面，要把破坏生态的美国鳌虾一只一只救出来。上课不一定要面对黑板，清水国小把教室搬到户外，利用沿着皮塘建造的阅读水方，让小朋友近距离接触生态，学习更有乐趣。我喜欢在这边上课，因为可以体验抓虾抓鱼，非常期待。比较喜欢在外面，因为呢外面比较大，可以晒晒太阳。一阵阵风吹来，以翠绿的山林景色为装饰，小朋友最喜欢带着书本来到迎风高台，迎着风细细咀嚼文字图画的魅力。大家好，我要介绍的是甲虫富裕区。学校里处处是珍贵的生态教室，小朋友化身为最专业的导览员，认真讲解甲虫的种类和栖息地，希望大家一起认识这块土地。清水国小处处是惊喜，闲置的球墙变成彩绘板，小朋友跃上画布变成主角，连资源回收的仓库也成为三只小猪的家，让小朋友落实环保更卖力。最重要的就是说要培养他对于我们在地土地的一种情感，因为环境可以形塑一个人。清水国小用心经营每个小细节，荣获102年度国民中小学营造空间美学与发展特色学校。各种闲置空间的活化与空间特色的打造，融合生态教学，让学校拿下标杆学校的殊荣。Welcome to our school. This world is built by our school, teacher and student. 温驯的鲸鱼、俏皮的海马和鲜艳的热带鱼，金华国中用陶瓷作品镶在校门口的墙壁上，来来往往的人车都可以一窥丰富的海底世界。金华国中，让我们。司令台上，学生自己设计一块块精致的马克瓷砖，拼凑出飞鱼在海面上飞跃的姿态，利用缤纷色彩鼓励学子向上。闲置的课桌椅也变成五颜六色的彩绘椅，放在长廊上提供学生使用。休息时间翻翻课外读物，变成一种享受。每个学期学校都会设一些新的设施，例如用什么废弃的课桌椅制成一些装饰，让我觉得非常有创意。有一个书法比赛的作品放上去，就走过去看到就会觉得蛮荣耀的。我们设计的陶板墙让学生的作品贴在上面，让他们觉得对整个金华国中非常有感情，而且在整个不管在任何一个墙面，我们都尽量发心血式去思考，让整个色彩变得缤纷亮丽，避免偏乡学校受少子化冲击。新竹县鼓励校园善用闲置空间，并且发展特色课程，展现创新经营。在持续推动下，102年本县共计9校获得教育部评选特色学校，今年更有10所学校获得，成绩相当优异。